闯红叶绿灯是春来，互相道具恭喜发财，相聚带走所有烦恼，幸福藏在每个转角，带你转过日月四季，和我拿起画笔谱写年少日记，勇敢像当兵的木兰，耳濡目染看我出口不凡，希望能够睡得更好一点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吃的白白胖胖，然后身体健康，这种2019年希望大家身体健康，然后吃的白白胖胖不能说了，他们可能希望白白瘦瘦的。说算不算直播？算了，这我刚没说完。开个玩笑。男人要想混得好，头发必须往后倒。如果回到一年前，你会对自己提什么建议呢？我不会给一年前的自己提建议，我觉得他就是做的还。
小花儿娇金。走位，手里干哟。